当时在那些个医院，您是怎么去，就去具体了解这个具体的，想要通过这个行为去帮助自己的表演？我在精神病体验生活的时候，确实对我帮助非常大。因为先前我看，不管是看剧本还是看小说，我对疯子，他对我来说是一个概念，就是你没有办法理解马哲为什么会对他产生那么大的影响。但是当我当时去精神病院去体验生活，当我刚过那一道门，然后当时病人就要在放风。然后当时有一个铁栅栏，我刚进去的时候，其实就我一个人是陌生人，其他都是医生，所以他们都会很习惯。但是看见我进去的时候，所有的病人都会从特别远处慢慢走过来，靠在这个铁门上一直看着我。其实什么都没做，也没有发出任何的声音，只是那一刻大家都在看着我，然后我感觉我浑身汗毛，所有东西都竖起来了，不是所有东西，汗毛。从当时那个现场那种感受，让我知道疯子对于马哲，其实对有一场戏影响特别大。对于我来说，大家刚刚看电影有一场戏，马哲在饭馆最后一次碰见疯子，疯子在后面大笑之后，其实我们最开始的那场戏是疯子笑完之后，马哲要追出去，就追着疯子出去。但是因为体验生活时候带来的感受，还有在拍的过程中出现感受，我觉得马哲他那个时候他分不清楚了。他不知道他此刻面临的是一个真实的状况，还是一个自己的感觉，一个想象出来的一个场景，所以他已经分不清楚了。所以当疯子特别奇怪出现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马哲是想逃离的一个状态，所以那场戏就构成了现在这个样子。那余华老师。